苹果民调2020总统大选，韩国瑜无敌。告诉全台湾、全世界，我们要前进，我们要过好日子，对不对？高雄市长韩国瑜这股韩流旋风，迄今人气不减。那和台北市长柯文哲相比，又是谁比较厉害嘞？苹果委托世新大学针对2020总统大选可能人选进行民调。如果台北市长柯文哲参选，面对民进党的蔡英文和国民党的朱立伦，柯文哲胜；如果国民党换成王金平，还是柯文哲胜；如果是柯文哲对上民进党赖清德，国民党王金平，柯文哲胜；柯文哲对上赖清德和国民党朱立伦，柯文哲照样胜。但是重点来咯，如果柯文哲对上赖清德和国民党韩国瑜，韩国瑜胜；如果民进党换回蔡英文，这三人相比还是韩国瑜胜。好，如果柯文哲不参选，恢复蓝绿对决，韩国瑜大胜；如果民进党换成赖清德，韩国瑜还是胜。虽然说蓝绿对决下，朱立伦也可以赢过蔡英文或赖清德。By the way， 王金平也可以赢蔡英文，但输给赖清德哟。只有韩国瑜，不论对手派谁，都可以胜出，而且是唯一能击败柯文哲的人选。他们两个的这个出现的这个背景其实都是一样的。现在想要让民进下台的这个势力越来越大，当然现在是韩国瑜就会胜过柯文哲，这是必然的。民众对于国民两党旧的政治其实都还是蛮厌烦的，这个潮流趋势一直没有退潮。当然韩国瑜在网络声量上就是目前为止都是压过柯文哲的嘛。既然如此，那韩国瑜会挑战2020吗？国民党如果还推出朱立伦的话，我是觉得韩国瑜是不会出啊。朱立伦有赢的机会，其他两位现在无论是王金平或者是胡主席，在泛蓝这边的支持都不是那么的有共识。政治中心台北报道。